离世。话说龙门县有个叫谢忠条的人，为人轻薄，品行不端。30多岁时妻子死了，留下两儿一女，一天到晚哭叫。谢忠条很感劳累苦恼，想再聘娶个女人做妻子，但高不成低不就，只好暂时雇一个老妈妈抚养子女。一天，谢忠条缓步走在山路上，忽然一个妇人从后面过来，他等妇人走近，偷偷一看，是一位俊俏女子，20多岁，心生很喜欢她，就嬉笑着说，娘子一个人行走不害怕吗？妇人只管走路也不应声。他又说，娘子小小纤弱，走山路很艰难啊。妇人仍然不理他。谢忠条见四周没人，便走进妇人身边，突然抓住她的手腕，把她拉到山谷中，要强行与她合欢。妇人愤怒地喊叫说，哪里来的强盗蛮横来侵犯。谢忠条只管拉着妇人走，一点也不放松。妇人步履艰难，跌跌撞撞，无计可施，就说，你想与我合欢，就这样对我啊，放开我，我答应你。谢忠条答应了，两人一块走到僻静的沟壑中，亲热完了，妇人问他家住哪里，姓什么。谢忠条如实告诉他，也问妇人，妇人说，我姓黎，不姓早寡，婆婆也早早去世，我孤独一身，没有依靠，所以经常到娘家去住。谢忠条说，我也是死了妻子，关居在家，你能跟着我吗？妇人问，你有没有子女？谢忠条说，实不相瞒，如果说枕席之事，与我要好的女子也不少，只是儿啼女哭，叫人受不了。妇人犹豫了一会说，这是件难办的事，看你的衣服鞋袜样式也很平常，我自认为能做，但继母难当，恐怕受不了别人的闲话。谢忠条说，请你不要疑虑，我自己不说你不好，别人为何干涉？妇人有点同意了，转而又顾虑说，我们已到了这种地步，我怎能不从呢？只是家中有凶悍的大摆子，时常把我当作的取钱财的奇货，恐怕不允许我们成亲，那又怎么办？谢忠条也忧愁起来，要妇人同他私奔。妇人说，我也多次想过这个办法，所顾虑的是你的家人一旦泄露，对我们俩都不利。谢忠条说，这是小事，我家中只有一个老妈妈，立刻就可以打发她走。妇人很喜欢，就同谢忠条一起回家。谢忠条先把妇人藏在外面的屋里，接着进家打发老妈妈走了，打扫床铺迎进妇人，两人更加欢好。妇人就自己操持家务，还为儿女们缝缝补补，很是勤劳辛苦。谢忠条自从得了妇人，异常宠爱她，每天只是关着门在家中与她闲谈，不再和客人来往。过了一个多月，谢忠条因公事外出，锁上门就走了。回来后见堂屋的门紧闭着，怎么叫也没人答应，推开门扇进去，屋中没有人影。又来到卧室，一匹大狼突然冲出门来，几乎把他吓死。进去一看，子女都不见了，地上满是鲜血，只有三个人头还在。他反身去追狼，已经不知他的去向了。好了，这个故事就讲完了，如果喜欢就点个赞吧，谢谢。